另外呢，则是中东这个局势看起来是非常诡谲哦。美国呢，川普现在很想打伊朗，但是你真的敢打下去吗？美国你也许想要转移自己焦点，因为关税战的问题嘛。川普会不会想要借着打伊朗来垫高自己的声望呢？但是来看到最近呢，有一个消息传出来，这位人士呢，好，他呢是谁呀？他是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丹凯恩。传出来呢，他向川普跟高级官员建议啊，对伊朗的军事行动可能会带来重大的风险，尤其可能会陷入旷日持久的冲突。怎么样？你不能打，你打下去可能是阿富汗第2所以呢，这个川普呢这边犹豫半天，会不会就是因为呢这个最高联席会议主席的建议？另外一边呢，他布了非常多的局，比如说火力啦、海军啦、空军，通通都集结，想两面包夹伊朗。但是呢，另一边呢也在做准备，撤离的准备。这是呢，黎巴嫩的大使馆呢，很多官员呢已经紧急撤离。另外呢，因为美国在中东啊是要限缩，比如说在黎巴嫩，他的驻军呢也离开了，所以我想问一下小舰长你怎么看？在中东这个局势，他想打没有错，但是呢，中东现在他在限缩，那你再打进去的话，就又引起另外一个阿富汗。其实只要美国沾过的国家，最后都会变成失败国家。哎呀，例如说我们讲到的这阿富汗，我们讲到的伊拉克，那利比亚。这一些通通都是失败国家。所谓失败国家的定义，也就是其实它的政府并无法做出真正的决策来为国家的人民对于未来的发展方向进行各种的努力，反正也就是最后像我们所看到的军阀割据啊，或者是各个省份各行其事，那中央其实只是维持了一个好像能够掌理的这一个空壳子而已。但是如果我们来看最新的状况啊，也就是这个是2月23号，那这是时差的问题。其实就是今天公布的。那这个美国海军学会公布的相关的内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福特号它已经非常接近以色列的西岸，也就是在这个地中海的东岸这边，它已经非常接近。但是这里还有一艘布希号，我当初研判的是布希号应该会出来。那布希号为什么没出来？但是为什么派福特号来？我们未来慢慢的等这个答案啊。那为什么这么说？其实布希号它现在它还在做训练啊。现在这个大战即将开始，你还在做训练，代表的是什么？代表的就是平常训练不够啊，等到真的要用你的时候，你还在训练。那我们刚刚讲到福特号，福特号现在在干嘛？大家以为它是哇，那个大家不是都一般讲核动力吗？也就是将这一个车中推到底啊，30节往前冲啊，并没有，它在哪里啊？它在希腊啊。它在希腊，我们看到美国航空母舰抵达希腊北约基地，那这个是昨天2月23号，它为什么要到希腊基地去呢？因为啊，我们讲啊，人有3急啊，其中一急是什么？其中一急是你上厕所很重要啊。那但是我们讲到原来的这一个美国的海军军令部部长，他就跟这一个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包含川普总统建议，千万不要派福特号。为什么？因为福特号原来3月他就要准备进屋去做进那个中期进屋的这一个维修啊，结果你现在把它调去作战了。那它上面有非常多的问题，等于是不断 delay， 而且屋期整个打乱。这个船坞原来是留给这个福特号的，那现在谁要递补了？你挑到要递补的船也没准备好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川普这个自以为自己是军事专家，其实是个军盲的总统啊，越搞越乱。这是我们看到的现在福特号的这一个厕所，如果厕所是门口长成这样，下面都是污水啊。什么是污水啊？也就是水跟我们每天吃喝拉撒的结果产生的这种水。这个小舰长以前在当舰长或者是船上官员的时候，也处理过这个问题啊。你看看这个水就在那个厕所里面飘啊飘啊飘啊飘，你敢踩进去吗？
你即使敢啊，这个理事官，也就是这个类似陆军的执行官啊，以及呢这个我们讲到说这个损管人员也不让你进去，为什么？因为你踩出来啊，满船都是粪水，那还得了？那为什么？福特号我们大家讲说最先进的，结果造成这种结果，那就是设计的问题。这个如果换在台湾呢，我们台湾就会有非常多的军盲，就我们做原型舰就是为了发现问题，你胡说八道，这些原来你在设计的时候你就应该知道的问题啊。福特舰跟其他的航空母舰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其他的航空母舰就跟之前像台湾现在还在使用的基隆级舰或者是基德级舰，这都是同一个翻译名词啊，都是直接用海水冲洗的。但是福特号不是，它用的呢类似像是飞机上面或高铁上面的那个真空抽，然后把它抽出去。问题来了，你那个真空只要你的那个真空抽的这个空气压缩机的力量不足，对不起，你就抽不出去。你抽不出去，第一个上在那边，第二个上就不断堆积，然后还有天才帮你冲水，那就是我们刚刚看的那个样子。现在其实美国，我们看到美国真的就是我们看到大战准备开始的状况，在这个我们看到这个阿拉伯湾这边，其实呢就是我们林肯号打击群。林肯号打击群为什么不敢往前走到荷姆斯海峡呢？我跟大家报告，荷姆斯海峡还真的有反舰飞弹。这个美国也不敢轻忽。美国为什么不敢轻忽？我们想一想这个问题啊。当初大家在讲说有关于红海，也就是胡塞组织它的所谓的无人机啊、反舰飞弹啊，还有高超音速哪来的？到底是哪个国家给的？沙特阿拉伯吗？当然不是咯。那是谁？美国吗？用美国的装备打美国自己的船吗？那当然也不是。就是伊朗的装备啊，那个不要忘了，我们等一会儿还会讲到有关于俄乌战场上面，我们看到了见证者136，见证者136是伊朗授权在俄罗斯制造，所以最多这个见证者136无人机的是哪个国家？还是伊朗啊。它可以飞行超过1000公里，所以为什么我们刚刚看到林肯号它跑得远远的在这个地方？因为他觉得在这个地方比较安全。然后这个是我们看到目前红色的部分是伊朗的兵力啊，那其他的我们看到这个在这个红海这个地方的，其实这个都是北约的兵力。那现在呢，在这个有关于在这个地中海的部分呢，有3艘的这一个伯克级驱逐舰，那另外还有3艘的这一个这个LCS 啊，也就是我们常常讲到大家最好笑的滨海战斗舰，在那边其实用都没有。大家如果在想的话，为什么刚刚会特别提到布希号啊？因为他虽然在做训练，他有没有可能变成第三艘航空母舰呢？我们大家就继续观察。那美国只有如此吗？没有哦。美国我们现在看到的，它不断的用 C-17的这种运输机啊，从它的本土或者是从欧洲，也就是从北约不断的运装备到伊拉克，还有到约旦。为什么？也就是未来准备对于伊朗动武啊。那我们随便只看这一个机场啊，你看看它里面到底有多少的多少的战机？你看排得满满的，这些都不是战机啊。跟大家报告一下，这里面一共有6架的E3预警机，然后有一共4架的通讯中继机，有13架的那个 KC-135的加油机，还有 KC-46的5架那个加油机，还有这个6架的 C-13洞，你看它排得满满的。那这个也就是证明了
川普的决心，他真的是要作战。但是我们来看看啊，在这个当下哦，那个美国那个这样的举措，其实完全违反了我们讲到的这一个联合国宪章第2条第4款里面的不得使用武力原则。但是之前我们看到这一个委内瑞拉的事件的时候，欧盟他是怎么讲的？他说，欧盟多次声明啊，有关于马杜罗这个事情呢，缺乏合法性呢，当捍卫一直和平共处。然后他还把国际法原则跟联合国章程讲出来，但是他呼吁各方克制。这是什么？这就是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听了全部都是废话。那但是呢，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可不是如此啊，也就是我们看到孙磊大使他在联合国讲什么？他讲4个严重违反。第一个严重违反那个主权平等原则，就是你美国跑到委内瑞拉去，如果他现在跑到伊朗去，也是相同的问题啊。第二个严重违反不干涉内政原则，那伊朗它的内部有什么样的社会的动荡，关你美国什么事啊？那第三个，我严重违反和平解决国际争端原则，这个就是我们讲到的联合国宪章的部分啊。第四个，严重违反国际关系中不得使用武力原则，我刚刚是不是才提过？那这是刚刚我们只是看到的都是这些在约旦啊，或者是刚刚那张是在沙烏地阿拉伯，那这张是在约旦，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啊。在2月2号的时候，只有几架战机啊，只有1、2、3、4架。2月20号的时候，也就是我们看到下面这时候，那就不用算了，那个叫做什么停满满啊，也就是这里面呢有 F-15，有 F-35，还有 F-16。也就是美国真的是准备动手了，但是我们美国之所以动手，大家也不用怀疑啊。为什么？因为川普总是这么讲的，他的交易的艺术里面讲，他说我会不断努力、不断奋斗，直到我实现目标。我刚刚谈到一件事情啊，有关于伊朗的，他们现在讲的都是伊朗可能发展这个核武的问题啊。那不要讲的冠冕堂皇啊！当初在川普第一任的时候，是不是之前就达成了P5+1的伊朗核协议？但是伊朗核协议在2017年，实际上美国他退出，那个时候的总统是谁？就是川普。所以川普呢，根本早就是对准了伊朗，他就是因为教派的不同，而且他要挺的是以色列。对，那但是你不能因为你对于以色列这一个或者是跟这个纳坦雅胡个人的喜好啊，你就轻易的这个也就是鼓动这种发动这种战火，那实际上来讲，你最后又是这个世界上的失败国家又增加一个。对，你看到美国对于以色列来讲绝对是给他最大的帮助，但是呢，你对于中东这个局势，其他国家的安危呢，又是另外一个美国你拳头比别人大就可以呢肆意的去打击嘛，这全世界不就变成了丛林法则？播报新闻是我的日常，必须时刻保持妆容和皮肤的最佳状态。当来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也是 KS 逆时奇迹帮助我轻松驾驭，闪闪发光。KS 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多达5种 EGF 6大冻龄关键成分，保湿效果让我非常满意，小细纹也不再困扰我。我就是我自己的最佳女主角。KS 让我从容自信，光彩动人。我是我人生中的大女主，我的最爱我做主。KS 逆时奇迹系列热卖中，下单请上快点购，透过中天新闻网 App 下单立减50，或输入 CTI 推荐码有额外折扣。